在大自然界，有一种徐徐的风吹过来，会让人家感觉到全身充满凉意，但也有伴随着燥热的风吹过来，让人家感觉到身体不舒服。那么风在身体里会有产生哪些影响呢？中医又是如何看待的？今天要跟大家谈谈这个议题，很高兴邀请到中医全联会的副秘书长彭文雅医师来到节目现场。彭医师您好。大家好，主持人好。彭医师啊，这个主题呢，我们是也从来没有谈过，就是特别针对这个风去来形容，或者是来谈到说中医怎么去认识这个风呢？那风我们一般会自然而然会想到说啊，是不是就是凉风吹来？那风为什么会对身体感受到的是不一样？比如说有些人舒服，有些人不舒服，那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其实风就是像我们讲的这样子，就是一阵凉风吹来，但是这个风它有时候还会让你生病，是这个问题。所以在中医哈，它会观察这个大自然外界的这个变化，我们叫做六气。那气这个字哈，外面就是里面有一个米字，对，所以这个气的东西包括天气，包括身体的脾气跟人的正气还有邪气，各种不同的气它跟这种风都相关。那大自然的六气就是像风啦、寒啦、暑啦、湿啦、燥啦、火，它都是属于一种季节的变化。比方说对应到春天来讲，春天它就是一个多风的季节。是多风的季节会怎么样呢？春天容易会有一些流行性感冒，有些流行性的病毒很容易会发作，所以这个时候因为天气由冷变热，温度开始慢慢上升，食物也开始慢慢会容易变坏，那这个时候人体会很容易感受到这种风邪，然后容易会生病。那如果风跟气相关，人体的气就像是地球的大气层，那地球这个大气层外面就是提供我们一个氧气啦，然后温度跟湿度以及预防紫外线等一些保护作用。那人体这个小气层也是一样，你如果气层不好，你的这个气不够饱满的时候，你就很容易受所谓的风邪入侵。所以这个凉风吹来，一个气层很饱满没有破洞的这个正常的有正气的人体，他觉得好舒服，可以散热，然后毛孔微开的时候，风轻轻地进入人体，然后再疏散出去。那如果你的气很薄又充满了破洞，风一吹你就会觉得一阵寒风刺骨，然后可能就哈啾打个喷嚏就感冒了。甚至如果说你本身的气真的是弱到非常的弱，那这个风邪进来之后，你的毛孔是闭合的，那你身体就会觉得没有办法散热，风吹过来外面很冷，里面很热，冷热不舒服，这个时候人体都会产生非常多的症状。我临床有个案例可以跟大家分享，像我有一个病人，她是一个40岁的妇女，她是一个上班族，她来看诊的时候就是因为她脖子这边一直反复会有一个湿疹，然后一开始还好，然后左边有湿疹，右边有湿疹，然后过了很久，整个脖子到背后整个都是湿疹，之后再也藏不住了，然后他就只好来看诊。我一看，你这个湿疹是什么时候发作的？他说通常就是每年的春天开始就发作，到夏天天气很热的时候就开始整个发痒，有时候还会流汤这样子。然后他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他的饮食跟作息都很正常，然后后来把一下脉象就发现风这种东西它是轻飘飘的，所以它产生的症状大部分是在上头部头面方面的症状。那这种风如果夹带了湿邪，或是你本身的气不够，它就会变成湿疹发在相关的经络上。原因是因为它睡不好。睡不好也会产生风的邪气哦。睡不好，人体的这个休息不够的时候，第一个肾气先不够了，然后胆经所经过这个位置，它就开始出现比较虚弱的这种气场。然后春天的风邪侵犯之后，它一开始因为有一点瘙痒先去抓它，之后就是用一个围巾围起来让它密不透气，之后湿包在里面。等到隔年的春天风再来的时候，它整个就是像过敏一样反复发作，几年之后它这个就一直不会好。所以这就很典型风邪引起导致风湿互结一个案例。那这种案例其实特别是适合在春天的时候处理，也很适合在夏天湿气中的处理，原则上就是冬病夏治了。所以这种不要等到冬天再处理，要趁早来处理这种风跟湿引起的身体不舒服。风跟湿其实会造成身体的那个反应是我们可能意想不到的。对，那会有哪些，如果风邪入侵身体会有哪些症状吗？
我们可以先来看一下哈，风邪它分成外在的跟内在的，所以如果像外在的，就是说刚刚讲皮肤的气场不好的话，它会从你的这个皮肤跟肌肉的间隙，就是你的毛细孔跑进来。那你看你跑到哪边，假设侵入你的肺经的话，你的症状就是会咳嗽，所以风一来你就打喷嚏、咳嗽、流鼻水，这表示你的肺气的开口比较弱。那有时候它会是用头痛跟眩晕来表示，那这个时候就是哈。它可能从你的风后面的这个头盖骨的地方入侵了，从后面入侵会是比较偏头部的症状，从前面就是一些鼻腔、喉咙之类的症状。我另外一个病人是哈，他这个办公的位置就是在这个冷气口，他每次他没有发现，每次开始上班的时候，他就会觉得外面很热嘛，走进来觉得很凉快，然后每次他就说他到中午吃饭前就会狂咳嗽。他本来以为是自己胃酸过多，因为他的确有一些胃酸过多的问题，想说可能是肚子太饿，所以就是每次要吃午餐前就开始咳嗽，然后吃了一大堆的胃药有好一点，但是还是没等筋，就来看中医。然后把脉发现哎，胃经真的有稍微比较强的脉象，胃酸真的是比较多，可是还是不至于到会狂咳，到他的肺经有非常浮的脉象，典型的肺区咳嗽。最后就发现原来是外邪引起的，冷气口直接正对着他的喉咙吹，所以这种风邪入侵，每天早上这样3个小时3个小时，久而久之他在那个地方坐久就开始狂咳。所以外邪去除之后，加上身体补肺气的药，再加上他本来胃酸的药，他整个都处理好之后，这个咳嗽才有办法好好的处理。所以风邪来就像您刚刚讲冷气房里面，所以头晕也是一个表现哦。头晕也是一个表现，它会更是内生的风邪。因为内生的风邪的意思就是说，对你本身的脏腑，包括心啦、肝啦、肾，你的身体先失调了，然后再表现到风的症状。所以如果是你的肝不好，比方说你本身有 B 肝有 C 肝，或者是你本身容易熬夜或是工作压力大容易紧张的话，你会有一些眩晕无力的症状，它是属于内生的风邪。那如果你是属于容易抽筋，那表示说你的这个肝经非常的旋紧，一样就是属于精神压力大的情况了哈。那还有一些是肝开窍于目，有时候风邪入侵以及内生性的风邪，你会用眼睛模糊来表现。哎，是哦，对，不是太累了这样感觉。对对对，太累了，然后甚至是会觉得全身的肌肉僵硬。所以虽然说是风邪哈，可它表现在体内的脏腑以及各种不同的部位症状其实是千变万化。因为风有一句话了，叫做善行而朔变，它是轻飘飘的来去无踪，所以你看他今天早上狂咳，下午突然完全好了。啊，你看他整只发的整个红，哎，突然就消了。为什么会很容易？就是譬如说上半天就是会发作，下半天就好了。它就是一个风的特性，它善行朔变，它很快就转变，而且它的气是往上升的，不像湿是水，它是往下浊的，所以它症状都在下半身，风的症状都在上半身，它容易表现在头部，而且一下子就跑掉，到处跑，没有一个固定的位置。好，所以它等于是一个无形的疼痛，所以特别是我们临床上，只要听到有病人喊说，我有时候眼睛酸，有时候耳朵痛，有时候会咳嗽，就是那种西医可能会把它挂到自律神经失调的科，其实你仔细去把它的脉象，有时候常常是这种风邪，或者是体内有这种风引起的一些症状而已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冷气的温度通常是比较低的，那这样子内外的温差，你容易还会有寒邪。那风寒之邪它如果入侵的话，你就知道寒的东西就是性是收引的，不像热，热是循环好，所以这种风再加上寒，它就是会累积在关节骨头的地方，你就会觉得坐很久起来的时候膝盖卡卡的，或者是突然上下楼梯觉得不太舒服，以为自己怎么了，其实就是在冷气房太久，风寒之邪入侵到体内的一个症状了。在辨证论治的情况下呢，医师要介绍三个方剂是有关可以祛风的一个方剂吗？对。
第一个要介绍就是最常见的川穹茶条散。川穹它就是走头部的经络，所以只要容易头痛，那风一吹过来就会觉得容易偏头痛，尤其是女性上班族，或者是你有那种金钱头痛的那种症状的时候，都很适合用这个川穹茶条散。像这个白芷它也是可以止我们这种头痛的一个很好的药材。只要能够止头痛的药材，都是有一些芳香跟馨香的味道，所以川穹跟白芷是我们最常用的一个药材。像甘草还有这个细辛也是一样，细辛在中药材里面对于外感的风寒的头痛效果也很好。薄荷也是一个香气的一个植物，还有金芥防风，这些都是我们川穹茶条散的主要成分。它祛风止痛的效果主要是在头部的，对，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说，如果你平常有这种偏头痛的问题，或是上班族，那你可以去调这个川穹茶条散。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在古书里面这边没有写到的是茶，是不是要加茶？其实它是用茶叶来调和。哦，对，所以我们会再加入生茶、煎茶或是绿茶。所以以这个方向来讲，茶这种苦味它入心的东西也可以止这种风邪引起的头痛。如果没有的药可以喝，我们喝杯茶吗？茶是里面的一个药方，所以一样的，咖啡它也是有一种芳香油脂的东西。早上不舒服喝杯咖啡，头痛就好了，其实它有一点类似的效果。咖啡跟茶都是一样的。那我们中药里面特别就是，如果药材很多，一定要有的就是白芷跟川穹这两味，那你可以这两味加上茶，它对于这种风寒以及这种偏头痛的效果都还不错。是，那接下来医师要介绍的第二道方剂是哪一个方剂呢？防风通圣散。是，所以我们就知道方中一定会有防风这个药材放在第一个。那这是出自医方集解，所以它如果通表又通里，我们临床上就是如果身体有一些热气散不出去，觉得正气不够，那是什么症状？比方说便秘。便秘是这样子的情况造成的，或者是肥胖啊，身上的风跟湿跟痰太多的时候，甚至像慢性病、高血压等等，经常用到防风通圣散这个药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些药材哈，第一个首要的就是这个防风，还有像这个荆芥、连翘、麻黄跟薄荷。那这四个草类的药材，或者是像这个连翘这种，它都是可以驱风，以及我们临床上在治疗感冒很常用的一个基本的。那川穹治疗头部的风邪很常用的，是。那为什么还要加上补血的当归呢？因为中医来讲说，这个气血循环就是一点血可以推动身体的气循环的更好。所以我们加一点补血的东西，可以帮助气的这个散行。那通常中医就是这样子，你加了补气补血，就要一些芍药来和中。补养一下这个脾胃的部分哦，怕太强了。对，那像这种和胃的还包括桔梗啦、甘草啦、姜啦、葱都是了。是，那风邪入酒之后，它其实会互相转换。像我刚刚讲，怎么会高血压也可以治，然后肥胖也可以治？其实就是如果身体还有水分的话，我们会给这种竹类的东西，像白竹或是苍竹，它其实就是利水的一个药材。是，那栀子是一个保肝的药材，是提升肝气，帮助我们排除一些肝的痰瘀。然后大黄跟黄芩，它是走下焦，可以像黄芩泻肺热，大黄是泻大肠的热，所以身体的热去除之后，风邪也比较不会变成风热互结了。是，对，那你再加上这个芒硝滑石跟石膏，这个就是冷的药材，所以配起来这样整个的一个方，它的这个方剂就是不寒不燥，几乎是什么体质都可以用。然后方剂的内容非常的多，还包括上焦、中焦、下焦。对，感觉好像是一个全身性的一个对很好的方子。对对对，所以像这个防风通圣散哈，在世界各地其实都很盛行了。之前哈在意大利就有一个村庄里面，他们有那种老中药铺，那他就是用这种很典型的这种防风的这个药材为。那因为方太多了，所以那个老店铺的第二代呢，那时候他就把其中一个药材稍微换了一下，因为后来都找不到正统的防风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药材毕竟是不是意大利原材，它是必须要进口，进口，所以进口商有一次就弄错，弄成防己了，一样是个防，可是长得真的很像。就像这些药材，如果我们不仔细的去把它拿来闻或者是看，你光看名字，有时候草字，而且外国人对于中文字没这么了解，他以为风字的简写就是这样子，结果后来才发现那是防己。
防己要很小心，因为有一种防己它是有毒性的。像这个防风通顺展本来是很多产后的妇女很喜欢的方，它对于瘦身排湿的效果很好，特别是那种便秘型的妇女，有些她是在怀孕的时候就便秘，有些是生完之后体质改变，然后排便很不顺，火气很大，那她们就会去吃这个防风通顺散。那事情就是发生在有一次一些妇女会的这个人，她们突然都出现了急性的肝肾衰竭，因为他们去抽血就发现，怎么肝功能突然上升，然后肾功能指数也上升，吓一跳，然后最后才发现，大家都是吃了同一个中药铺的中药，然后就把他们的方都对出来，发现，大家都有吃这个防风通顺散，但因为它也是一个很常见的药方，大家也不觉得有什么问题。可是好像都是特别有吃这个方的妇女才出现这个肝肾衰竭。再去细查它的成分，发现哇这么多，那就一一去查，查了很久，历经一年之后才发现，原来当初进出货的这个防风弄错了，而那个防己是含有马兜铃酸的，弄错药材，结果导致肝肾衰竭。那也还好，就是当初进出货的那些资料都有留着，然后才可以找出这个原因。所以防风通顺散虽然是很常用，但是有时候不小心误用，还是会出现问题的。